大家好，我是黑蝶丹头的 Danny。大家有没有看过我之前发的这个一个患者他自曝自己磨牙的视频呢？可能很多人就是看个热闹，殊不知你自己可能也是一样的哦。我有一个患者朋友，他磨牙症状非常明显，我推荐他去做 Night Guard， 她非常惊讶，说从来不知道自己磨牙，赶快转脸去问了她老公，她老公一脸平静地说：对啊，你天天磨牙，我经常听到。所以赶快去问问你们的家人，也许他们知道你们磨牙，但是不知道磨牙的危害，所以忘了告诉你们。长期磨牙呢，会对牙体造成过大的压力，往往会形成牙龈裂，甚至牙体崩坏。那不但自身的牙体受损，你的牙齿上做的补牙、牙冠、种牙、活动或者固定的义齿等人工材料的寿命都会大大降低。那牙齿如果承受过大的压力呢，就会形成楔形磨损，导致牙齿敏感。牙周也就是牙龈和牙槽骨也会由于长期受压过大而萎缩。那年纪越大 ，TMJ 紊乱症就越普遍，往往都和磨牙有关。轻则呢就是关节弹响，重则嘴巴张合都成问题，甚至天天头疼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压力和精神因素，这也是最普遍的原因之一，包括有些人呢，甚至会有睡眠障碍。第二点呢，就是咬合不齐，或者是两边咬合不平衡，也会非常容易磨牙。第三点呢，饮食习惯、咀嚼习惯，包括一些药物的使用，就比如说你长期吃一些非常费关节的东西，你很可能也在磨牙。第四点呢，也就是很多人可能有遗传的因素，那这个没办法。但无论是什么原因，如果已经形成磨牙，那判断自己是否磨牙，并且寻求治疗就更为重要。有些人可能是白天压力大会咬牙，但大多数人呢都是夜间睡觉的时候磨牙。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夜磨牙呢？如果你清晨起来会有头疼、颌关节疼、牙酸、牙痛，甚至咬硬物的时候不便牙疼，那你就很可能是有夜磨牙。另外呢，在口腔检查的过程中，医生也会通过你恒牙、虎牙或者是前牙的磨损程度来判断你磨牙的严重性。第一种方法呢，当然就是缓解压力，改善自己的睡眠。当然，对很多人来说，这个不是很容易做到。第二种方法就是做 Night Guard， 一定要去医院找医生定做，千万不要去超市买那种即买即戴的，因为那种它不是根据你的牙齿贴合去定做的，它甚至会加速你牙周和颌关节的损伤。那 Night Guard 是怎么佩戴使用的呢？我们就是晚上刷完牙之后把它戴在牙齿上就可以了。早上起来呢，用清水去冲洗。如果你觉得不够干净的话，可以定期用这种清洁液呀，或者是泡腾片去冲洗，但是千万不要用漱口水或者热水去泡。科学研究显示，因为现代人生活压力非常大嘛，所以有90%以上的人都在磨牙。那你真的非常自信自己是那个不到1成不磨牙的人吗？我建议大家呢，还是定期去找医生检查一下比较好。如果你不确定呢，就做一副，戴着反正也没有什么坏处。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儿啦，不要忘了关注、点赞还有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